真的！我找到了！我终于找到了！爸爸，你不要小心！你喜欢玩捉迷藏吗？如果你喜欢玩的话，你一定不能错过这个在大自然里面找寻宝藏的游戏。它叫 Geocaching， 中文的话呢也叫做地理藏宝。在全球190个国家里面，竟然藏着300万个宝盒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300万个宝盒。据说在那个国际空间站上面也藏了一个神秘的宝盒啊，不过那个宝盒我找不到了，我去不了那个地方。我呢是墨村小美，今天我带大家一起出门去寻宝吧，跟我走。宝藏的地方还有30米，我们现在离宝藏还有大概11米，10米。再往前走9米了。我找，宝藏在哪里？宝藏长什么样子呢？不知道哎，我找不到。寻宝还要寻到爬山下山的感觉。我们看到了，有没有？看，真的就是野外寻宝啊！但这个寻宝的宝并不是我们传统意义认识的宝藏，而是各种各样的小容器被有心人很用心的藏了起来。这就是地理藏宝的标志。我们打开它看一看。诶，哇，你看，这就是所谓的 logbook 签名表啊。就是来找得到这一个宝藏的人的签名跟日期。然后等待下一个找到它的主人。我们去找下一个。哦，还是离它有29、30米了。那里树上有一个东西，会不会是那个？又找到了！看，这是地理藏宝的标志。打开以后的话呢，里面又是所有找到这个宝藏的人的签名，我也要签上我的大名，墨村小美到此一游。找到了2个。接下来呢是难度最高的一个，因为其实前2天我已经来这边逛过找过，怎么都找不到，所以今天我在努力看看能不能找得到。我左搓右搓，左搓右搓，你看人家走过还以为我在干嘛。我的妈呀，我的妈呀，真的我找到了，我终于找到了。哇，我好高兴！我昨天都一直没有看到，有没有？才会就觉得，哇，对不对？哇，看2015年过期的。这有支笔哦，里面还有哦。的记事本哦，签到簿有没有？哇哦，哇，最早的时候，2013年哦，哇，这个好厉害！2014年有人来，我要做上面的第一个中国人，我们来写一下中文，喵。然后玩这个寻宝游戏呢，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要把它物归原位。看有没有车？哇塞，怎么想出来的？可以把它放到这里面来。好，可以了。让它等待下一个主人。不
不管是藏宝还是寻宝，全凭爱好和自我满足感。寻着寻着，在运动量增加不少的同时，也发现了身边越来越多的好地方。藏宝和寻宝的过程，就是埋下美好、发现美好的过程。只要你用心寻找，你会发现你的美好一直都在你的身边。下期见，拜。